欢迎来到精品有声书库，在这里您能听到各类中文精品有声书内容，涵盖历史、文学、传记、小说、悬疑、情感、亲子、教育、励志、成长、提高、实用类等等，均由知名主播、主持人、有声工作室、专业出版社制作完成。如果有您喜欢的有声书籍，请收听完整内容。我们致力于给听众和读者带来更多、更好、更精彩的有声内容。欢迎转发、下载、评论、点赞，谢谢。欢迎收听由辽宁无线穿越新媒体有限公司制作的精品儿童剧《柳林风声》第1集，当然是去野餐。春天来了，大地暖了，鼹鼠系着围裙，就像举着胆子，已经在他的小屋里忙活了一整个上午。偏偏这时，一阵温暖的春风夹着香草味的泥灰吹进了他低矮的小屋。算了，什么春季大扫除，我再也不干了。鼹鼠猛地把刷子往地上一扔，顺着一条狭窄的坡道爬出了洞穴。哇哦，这才是我该干的！鼹鼠欢呼着，腾起4只爪子向前飞跑。它穿过草坪，一直跑到一条大河边。河水很充沛，但河面并不宽。忽然，他注意到河对岸有个黑黑的洞，洞中有颗亮晶晶的小东西，一闪一闪的。那是什么？他使劲儿盯着看，呵，好家伙，那亮东西竟朝他眨巴了一下，原来是河鼠的眼睛。河鼠小心地钻出洞，跟鼹鼠隔着大河面对面站着。他们俩谨慎地互相打量。 Sample complete. Ready to continue?